玉华是杰金会对手，伊选的是靖凯啊。我原本表示我只接受玉华感情，就会当甲手下放袂记，就袂真尼艰苦啊。啊，不过我唔知是安怎，还是足痛苦的，还是感觉袂像开同款。 想袂到，如果甲我拢有这种同款的感觉，10年啊，像我一个离开10年啊，是安怎要甲这人放袂记，是这么困难？是安怎伊的心肝这么凶，伊当甲我放袂记？ 去骗别人，我一个人等你吃，才要去倒位，害我的人生失去方向。敢讲真正参照人讲的，错乱是上难忘的，所以我才无法度改放袂记。 今晚要变成金花爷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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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当然是我的心就叮当，心若叮当，就真有可能会心痛，你就会有感受。咱人活在这世界上，就是要为着去感受着人生的酸甜苦涩。 敢毋是？其实知影像我已经嫁人安尼嘛好啦，安尼就会当把过去代志放袂记，会当好好向前行。你安尼讲就对啊，几乎就是在等你这句话。 我一定替你好好加油的，志虎，你这句加油，敢是真心的？你哪会安尼问啊？我对你讲过每一句话，我拢是真心的。 其实我今仔来唔是来找你讲情事的，我是要跟你讲，既然我今麦对感情已经无抱着希望啊，那你就要树下边头，我就好好拍拼。安尼真好啊，你有啥物需要，几乎一定甲你斗相共。你免甲我斗相共，你只要会记得你对爸讲过话，你有答应过爸，伫树下顶头，你会好好照顾。 支持我，我当然会记得。而且我有甲爸保证过，我一定会做甲到的。会记上好，因为我嘛要提醒你，有时阵一无所有，嘛是一种力量。
再电脑做一下吧。喂，何信，你要出去行行的哦？阿伯陪你去好不好？ 遐我较早睏的，你今日敢会遐尔暗才回来？好啦，我知影。哎，啊，不过我会等你回来哦。嗯，好。 我当接电话了，电话竟然关机，何心敢会搁去找尤贤美？林太太，你这话来我当创啥？我要找何心。林大署长。 你哪会来遮找啊？问你啊，问你小弟，问你阿公啊！谁说你勇敢的人，敢有这么阿公唔肯帮我煞？伊是要甲我救伊何心？林太太，我真正唔知影你是安怎安尼想，但也已经是一个人，林家属长甲阮家的人没有任何交叉，伊真正无伫咧遮啦。我唔管，何心一定伫遮，你赶紧叫伊来。我拜托你较细声，阮家人拢已经咧困啊。 你莫叫是吗？你莫叫，我来叫。阿星，阿星，林太太，林太太，我拜托你，你较认真的啦。敢讲，你要让你自己一个车，你怎相信？ 我就无想要一个车。小花，你讲话是真实的。 我现在要骗你，这问你啊，我平常怎样情况下底暗示什么？林太太，你跟林大叔的感情，不是一直真好，那就惊人破坏啦。我好心苦劝你，你若想要日子较好过啊，莫一直怀疑别人，安尼你会过得较快乐。你到底讲啥话？我无需要你来教我。 有神秘的，孙公，伊讲无，我就相信。不过呢，好像一定得吃。阿公若真正无，我就真心真意去倒伊。阿姊，安怎啦？阿公公无去啊啦。啊？ 伊毋是今早就去休困啊？唔知啊，拄则要困的时阵，我有想讲去甲阿公检查一下，看伊有假皮无，啊，结果人就无去啊，无伫房间诶。哎，阿公伊又搁留饭店啊，啊，无你看，伊搁倒去山顶啊。
我去找看卖哈。我，你甲出去哈。哦。门关好。你阿说你哦，等。好心无去，月姨阿公伊嘛无去，敢讲因两个人搁见面啊？水个垃圾，迄干那空气好尔。哦，迄若要伫遮吼，哦，安尼，干那安尼徛哩安尼吼。哦，无啊无啊，唔徛啊！你也坐安尼，你对我，停了嘛，得落去。啊，舒服气大个舒服，安尼，舒服。哦。我到底是不是应该想办法将我所有的过去全部拢想起来？阿公，你哪在家？我就这几天心情不好，所以出来走走看看啦。啊，你呢？阿公搁无去啊，我来这找看卖啦。安尼哦。阿公啊！阿公，你伫厝诶哦？你真正伫咧遮哦？对啊。小杰啦，你来啊！你来要讲亲戚啊你？啊你？后者少年人捌礼数，后者安尼双手空空来，迄要来讲亲戚哦，唔着上少安尼掼半手啊，迄落米酒头啊，啊若无吼，像你啊因阿爸吼，若生气甲你赶出去吼，阿公都无在替你讲话啊。阿公啊，我已经嫁人啊啦，好啦。真话，咱来等好不？你这个查某囡仔，你是真正哦。我白讲啥，家人啊，你嘛听伊讲，行李啊吼，都为着阮娘家啦，好啊，着甘愿唔嫁呢？要请用个小弟小妹啊，四姐伫外口拢共骗讲，哦，我嫁啊，你唔通去骗你哦，成恩啊，我来讲哦，伊这个人哦，干你我度俩，你甲错。你若无甲娶吼，伊一世人嫁未出去。啊，同样都对。啊，好啦，阿公啊，安尼好不？你只要对我回来吼，好，我就随娶行李。好啊，我，伊拢甲我骗十外摆啊，拢讲哦，回来再搁讲。啊，讲到今嘛，你阿看，行李啊，还搁孤单一个人啊，吼。我知你是要放下我的行李啊，去爱迄个歹查某，对不对？阿公啊，莫有白骂人啦！无啊，我无甲骂啊，啊，事实就是安尼啊，迄你都唔知哩，赤白白来到地哦，阿公这个手骨就是安尼去弄断啊，阿公哦硬要破坏恁两个感情，搁来要抢你的翁呢，啊我不是歹查某无啥？阿公。害你受伤的代志，我代替如今甲你回失礼。伊真正不是你讲的迄款人，伊人足好个啊。嘿，无紧，我无咧美国时间咧参啦。我即嘛应该哦，爱老的时间哦，就是老好滴。啊，甲我甜蜜啊，要。啊，赶紧，当时来提亲吼，来讲亲戚。阿哥，莫搁乱啊啦。
大哥都在厝内等你，紧回去找好不好？出来，大哥回去找哈。唔对，唔对，嘿，嘿，你无听人讲，嘿，声音哪伫倒位，遐就是伊的厝。家才是因家，行，来我讲，我报你过来。阿公，你来来来来来来，你先过来啦，对吧？对，家，这就是恁两个名臣啦。啊，有较细点，啊，小客哦，啊，恁家话有乱的，嘿，都这。哎呦，关手点，哎呦，哎，先来啦，进来啦。叫免叫啊啦！我即马唔甲恁推，甲恁锁咧。啊，你较早吼，迄饮酒的啦、食饭的啦，拢人咧跳过啊，拢唔免啦。啊，即马就是阿公爱甲恁斗三工，像较早呢，甲恁关做一间，永暗就互恁监房。啊，先烟哦，你就走无路啊！手机也无电啊！哎呀！余小姐，奶奶你嘞？你敢有揸手机啊？我着急出来找阿公，我啥物拢无揸。阿公，你紧开门啊！莫讲生笑啊，真正无好耍啦！你紧开门啊！哇，那也拄好安尼，安尼就无人有在条破坏阮兄弟的幸福啊！哇，安尼哦，我对因老爸就有交代啊！哎呦，戆囝啊！啊，你就唔通阁常常来咧甲我托忙吼！啊，你做你安心啊去，幸福啊吼，我会好好啊甲照顾啦！哎呦，原来个这个歹查某过来啊！阿要来抢阮行李啊！阿，阿他即马要安怎啊？这条路，个顶一届要去山顶已经破碎了，就是嘞。敢讲有行李是要去破碎在遐阿公，好心甘心正伫遐嘞。我袂用惊，搁再安怎往，我拢袂用惊。不管伫倒位，我拢爱找你好心，甲伊带转来我的身躯边。你是我的，我袂用让我的家庭甲婚姻有甚物意外。真无简单哦，才甲承认做伙，我一定爱想办法将这个歹查某吼甲赶走。歹查某要去倒位？阿公，小姐，好啦，我靠拢无声音啊，我想。阿公已经走去了，我紧，咱是卖着急，想看卖，无你靠其他的办法，吼。啊，不过山顶就这间厝啊，边啊拢无住人，平常时嘛罕咧有人来。阿公若真正回去啊，咱都爱乖咧，才乖几暝安尼。无看咧啦，小姐，咱找看卖吼。看房间内面有啥物工具，无你卡会当把门拍开啊？好。林
当署长，真正足失礼啦。进前哦，拢是顺阿公的意，啊，结果不干呢。阿公知道，真正足超过。我敢会用拜托你，以后阿公若是搁去找你，麻烦你随卡电话给我，我去甲阿公接转来。而且哦，我会带阿公去看医生，嘛会找人哦，一直甲伊顾条条的。拜托你，你讲对安尼，安尼戆戆西啊啦，造成你的困扰，不管我讲偌济解释的，拢无法不弥补你，失礼啦，真正就失礼啦。林小姐，你唔通怪安尼啊啦，你真正无啥搞会失礼啊。你哦，啊总是啥物代志，拢家己歹。其实你厝的囡仔，啊，各位弟弟妹妹拢大汉啦，你着爱吼，甲志玲，互伊来去拍。啊，若无你安尼逼家己，日子过了就艰苦的。啊，因拢是我一个花啊，我对每一个人哦，拢有责任啦。哎呀，真正讲了无唔对啊。我会记伊甲讲哦，你甲其他查某囡仔、查某人比起来，自细汉到大汉，一直拢是足有责任感，嘛足勇敢的。你今麦这个表情，真正甲承认就行的。尤小姐，既然吼，咱即马无法度出去，我看你好啊，你若是愿意吼，我就陪你做伙开讲，啊，等待这段时间嘛较好过啊。林先生，多谢你。你别烦恼啦，我想吼，大爷无你家甲你同款啊，啊，想要找阿公找来吃，啊是讲阿公若是回去，会甲厝内底的人讲，因就会来啊，对吧？希望是安尼啦。你放心啦，我对大爷哦，足有信心的。讲到大爷。你真正给伊教了足好个呢，伊是一个足温暖的人，这真正就无简单呢。所以讲起来，咱两个人的缘分，我真正就亲的啊。唔知你过会记无？有一届，我去恁彩虹店。我好拄到你的查某囝，就难啦。我阁会记迄时阵哦。妈，阿兰，伊才体大好转尔，想会到目前，今摆已经是一个护理师啊。对啊，这拢已经是十几年外前的代志啊。讲起来。咱嘛算是老朋友啊。恁阿公即马有淡薄仔老板灯，三个时都认唔着人。常常甲阮学生哦，认做是迄个李成恩，硬要约伊转来。阿阮先生是恒大集团董事长，逐工拢有足侪代志咧无闲，伊免哪有时间去顾着员工出来咧是大人。无啦。你是大院头家呢，是林董事长呢，我变哪会当跟你做好朋友啦？你千万唔通安尼讲啦，以我对你的了解，你唔那真乐观，而且你就有自己想法的。
我会记大爷捌甲我讲过呢。你啥物拢会晓，而且进前你为着手外代志，哦，有够勇敢，安尼家己一个人面对我丈人，甲你的心内话拢讲出来。你一个人搭起一个家，从来毋捌怨叹过，还是想要放弃。所以，以我对你的了解，你把所有人拢当作是一般人，不得分什么啊好野人，还是善车人，大头家，还是小员工，敢毋是啊？啊，林董事长，其实我无你讲啊遮尼好啦。你想过欠伊啊？大家对我这十几年啊，我常常跟伊开讲。甲讲哦，你真正是足好足好的大姐，伊对你感觉足钦佩，嘛足尊敬的。阿公嘛奇怪呢，虽然讲哦，咱无机会常常会当见面，也是常常安尼讲话，啊，不过我住伊的嘴啊，我感觉常常对你足熟悉的。哎、啊，讲到这個我嘛真好奇呢。大爷，敢有甲你讲过我这个人安怎？哦，伊较安尼提起你啦。不过伊若是讲到林董事长哦，常常拢是咧侮辱董事长啊，侮辱你讲你真有能力啦。啊，佮有讲到，你有三个真古锥的囡仔，啊，佮有一个真爱你的太太。刘小姐，其实我有一件代志，我一直想找机会要问你啊。进前是安怎？你叫大爷搞石头咯？敢讲，阮太太捌找过你？这个真正做我受过超过啊！啊，林董事长，你是莫生气啦。其实拄则林太太嘛有来阮家找过你，伊是对你足烦恼的啦。我想是毋是因为林太太知影讲你甲阮一个老朋友李承恩洗了足成的，所以害伊比较较无安全感嘛。我们两个可能保护我，你看到这小明，一定会想要知影小明边仔十万人都在想。不管安怎讲，这是我家己代志，甲大爷真正一点关系拢无。大爷伊也无做唔着什么代志啊，根本无需要洗头咯。讲到这哦，我明明就是董事长啊，咋结果啦？连我自己要用什么人做我的司机，我拢无法度决定。林董事长，你当然会用决定任何代志啊。你是一个董事长呢，才有能力，搁有一个真美满幸福的家庭啊。多谢你的体谅。妈，你讲啦，我是想讲，假使这件代志发生伫咧我的身上，无的确，我嘛会甲林太太同款烦恼啊。人甲人相处哦，若是有一个同理心，你就会发现这个世界上哦，其实无歹人啦。姐，阿公，
找拢找无，阮搁问街庙口行街阿伯，因拢讲无看到阿祖啊。啊，有咩？阿小舅舅甲小阿姨咧，因敢回来啊？回来啊！赶快找无啊！哦，听讲是啥？走。好。啊。阿兄，阿咱即马是要安怎哈？阮去喊换，阿公衫唔知影穿了有够无够。对啦，妹妹，妈敢回来啊？啊，袂啊，妈讲想要去山顶找看卖，即马囡仔会当等伊的消息的。喏，讲到这个阿公哦，真正是有够牛逼的。拄则我甲秀官伊后壁巷安尼找，找拢找无啦。迄是秀官甲我拗哦，若无我含水狗我就软忍找。讲到这个老大啦，真正是袂晓想啊，食到遐尼济岁数啊，搁甲人熬夜三更半暝离家出走，哼！气死！你若是回来哦，我啦哦，我就要要你是咩？来来来，大家嘛，是安怎？你要安怎？你要安怎？我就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万年富贵，家和万事兴，好啊！你真正真个好，是啊，你卖个怕，我咧唱个烂调啊！哦，干了倒我的脚床后，你讲我的脚床后位。阿祖你无乖。安怎？嘿，阿文走去倒。嗯，哦，真好笑呢啊！哦，是安怎？即马是咧三堂会信哟。哎，恁这孙啊，干阿孙，咧管阿公阿祖安呀？唔是管啦，是关心你。嗯，关心。阿祖，以后你若是要出去哦，一定要甲阮讲你去倒。哎呀，若无阮大家找无你，就烦恼诶。啊，对，烦恼啥？烦恼啥？阿祖啊，大母人大母正会去惊无用啊，无人要爱啊啦！我去山顶行行的啦。行的，我乌索索，什么头好行的啦？对啊，公啊，你若是要行哦，你来楼顶阮的房间行。啊，你若是要看，你来看你这金身烟斗飘撇，又搁高水，啊，你咪多好诶！哎呀，走出去作嗨呢！我嗨呀，我嗨呀！我敢有亲像你安尼娶无某遐嗨呀？阿祖，也唔过已经这么晚，啊，山顶的路拢足暗的呢。系啊，啊，你家己行回来，敢会惊？袂啦，嗯，但阿祖迄条山路，行有千无万摆啊，你咧，迄干那目睭起起欲望的嘛，望倒转来对无？嘿，阿是讲，快讲。我真正行山路，去看到一个查某鬼呢。哟，歹查某要去倒位？哎呦，哦，啊你拄到迄敢是你以前讲过迄魔神啊？迄比魔神啊，佫较歹哦。吼、哦，迄歹心乌龙岛要死就找伊十五，迄落歹心的查某鬼。阿祖啊，哇，迄、那个查某鬼真歹，你敢有惊到啊？我啥人？阿祖呢？迄、那个查某鬼吼，互我看到吼，嘿，伊家己一个惊一个紧张。哦，阿祖，你后盖若拄着伊，要甲伊吓惊走，我想要甲伊掠转来家己饲。啊，有咩？麦他妈我白讲啊！伊若无我，我是毋敢睏。你放心啦，你若是会惊，你抱迄个护士娃娃做伙睏，袂惊啊。哦，嘉宾哥，我嘛足惊呢，我要抱啥物睏？啊，我也抱你睏好无？免啦啊！你个脚遮尔臭，而且佫会糊，我才无爱甲你做伙睏。好啊，你拢莫佫乱啊啦！拢起咧睏，五妹啊，你明仔开始唔是要正常上班？好。啊，对吼，我赶紧来睏啊。阿龙明仔坐迄后面咧，唔知佮要出什么难题好啊。哎、欸，等下，冲啥古？那是你干啥物人啊？啊？哎呀，是阿姨。对呢，阿妈来将你娃袂回来啊？啊！啊！今麦阿公找到啊，换阿姊无去啊吼！啊！来，困！阿祖，啊，我妈
不是去山顶找你，你敢有撞到？啊，嘿嘿，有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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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、啊，放心啦，我叫伊住厝的吼，山顶遐顾厝啦，嘿啦，无代志啦，无代志啦，顾厝，嘿啊，啊，不过山顶迄间厝平常时也无人住，是很少要顾厝啊。嗯，而且过这样话，阿姨一个人在遐，不是就危险的。嗯，对阿公，啊，迄间旧厝也有需要顾。还是你伫遐唱金条啊？我唱金条，唱旋啊！迄甲你也无伫代啊啦！迄囡仔人有耳无嘴啦，迄无你个代志啊！滚！去滚拢去滚拢去滚！行行。哎，阿公啊，阿姊啊，你遐尼话，你遐你拢袂烦恼哦？嗯，烦恼，伊伫遐足平安个啦，足轻松快乐个啦，恁遮烦恼恁家己倒。行，滚！阿祖，也唔过山顶即马足冷个呢。嘿，万不然阮妈妈若是感冒，是要安怎？嘿嘿嘿，你啦，未感冒啦，人伫遐吼，嘿嘿嘿，我温暖你。阿祖，啊，怪怪哦，你今日笑起来，嘿嘿嘿，足干巧个呢。你是毋是做啥物歹代志哈？你讲。我。袂啦，阿祖的人敢袂安尼做歹代志，我做的吼，拢嘛是好事。嘿，我来讲，下暗恁去哩睏，明仔载哦，当天大地大好事哦，恁知。去哩睏，去哩睏，去哩睏。哇，安尼唔对，唔对，唔对啦，阿公，啊、你若一定爱阿姊伫遐顾住，我来去陪吼，遐做肥养子的人。哎，等，先过。免去，免去，免去！恁绝对免去甲吵。我甲你讲哦，幸美也为着咱杨家吼，已经牺牲有够济啊。该伊的幸福，咱都爱幸伊。啥物人都拢未使甲去你山顶吵啊！我甲你讲哦，哦，阿祖，你搁咧烦顶啊？哟，哪敢感冒一个人留伫遐啦？你拄则毋是讲你有拄着歹查某鬼？系啊。他想怕拄着要安怎？伊惊死呢！我要来报复你啊！真正哦，安尼甲你讲讲袂听吼，我甲你讲哦，啥物人你都不准出去，去滚！阿公啊！哦，你是要吵死隔壁你啦？叫我做啥要请我哦？我跟你讲，拢甲我去你睏，阴暗一个啊一个吼，拢不准甲我去你山顶，去你睏，要过，老的跟你拼，我来告嘛，看你什么人有怎处理。哎，你做医生有啥药啊？是通让阿公吃落啊，困伊，啊，毋过袂影响健康的哦。哎，拜托哎，即马阿伯互发明出来啊。啊，即马先莫管阿祖啊啦，叫伊跌出来就安全啊。咱即马应该敲电话号码。哦，我看。哦。啊。妈，手机在房间啊！我来啊，你啦！啊，今麦咱拢袂当出去，敢有想当替咱去商店看卖啊？啊，超伟哥人毋是搁在外口，无我较好伊啊。大哥，今日去中午挂花，啊，明仔透早才会回来。哎，我想了，搁有一个人，伊嘛知影咱商店的厝。啥？阮头家，阮董事长。哦，对，董事长有甲咱来去控闲钱吼。
小舅舅，也唔过你唔是已经辞职啦？吼、哦，所以是前头家前当所长。啊，我唔管啦，非得你我心目中哦，永远是上好的头家啦。唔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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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阿兄，啊你就是为着阿公的代志吼，才会无头路呢。啊，即摆佫为着阿公靠互你前当所长，安敢对啊？应该是不要紧啦，迄个前董事长人毋是足好诶。会变安怎？啊，伊也毋过即摆经遮尼晏，会甲人吵着。就算吵着嘛无法度啊，即摆上要紧诶，就是找着阿姨，知影伊即摆状况。哦，那歹势卡无，直接报警好啊，跟警察伯伯也帮我们找。别变啦，报警我毋免严重。好啦好啦，我卡我卡我卡。阿哥，我若歹势出声，恁来替我站声哦。哦，行行，我开开，我开开。对不起，您拨的号码现在没有回应，所以无法接通，谢谢。啊！嗯，我阁有最好解办法。先办法。逃窜出去啊！快看阿祖，跟我回去。你搁走来创啊！我要去啉水啊！吼、哦，吼、哦，啉水爱去外口啉哦，啉水，第二桌顶啊！啊今日月圆足圆的呢，我陪你去看月圆，好不好？行行行行行。不不，等等等等，今仔日月圆足圆的哦。嗯。啊，月圆圆是十五、十六呢，啊，今仔七圆呢，啊，都无月圆哇。看无啦，免去看啦。哦，阿祖，我巴肚足枵的呢，我现在想要食泡面，啊，你有想要食什么口味无？我来替你买一个。不，哎，五妹啊，你袂记得啊哟？你昨甲你讲的啊，讲哦，你即马肥一公斤起来啊，哦，都爱减肥，都爱什么咧弯毛、秃毛啊。阿祖，我食饱唔才会困来当减肥。哦，无食袂困的啊。嘿啦，不必要啦。啊，冰箱啊，遐个冰的豆花，去食一两碗。哦，袂当食甜的啦，会肥啦。哦，食甜的会肥，啊，你食泡面都袂肥哦。阿祖在遮，遐。哦，你好，你找阮妈。很赞嘞，要找恁老母，迄面蛋互你去，面蛋互你去，面蛋互你去，面蛋互你去。阿祖，哦，你老实话讲，你平常时反正是不是假的？啊，要过甲大家创跌掉无？你今晚哪会变遐尼巧啦？我，五妹啊，你讲阿祖巧无？有影就对，阿祖从来都唔捌翻天过，本来阿祖就足巧的啊。叫你困啦，叫你困啦。你这少年啊吼，免想要拼我这个老宋牌。看了这帮，我就知影失败啊！对啊，阿祖当时变个遐尼啊巧啊，可是佫救到你来呢。我感觉吼，阿祖今仔日足奇怪。哎，阿祖在饭店的时阵拢是安尼啦。阿公伊遐尼啊坚持吼，我看伊啊那应该是选袂出去哦。啊，计了是安尼哦，我看。啊，今日就较早睏较后面啦，啊，各自解散。哎。
袂用啦，即马暗时山顶的天气足冷的呢，阿妈一个人伫遐。哎，放心啦，山顶拢放棉被啦。阿公三不五时遐困倒的时阵拢会盖被，你放心啦，只袂寒着啦。哎，阿兄，啊我安怎想都想无呢？是安怎阿公遐尔坚持，一定要阿姐顾厝哈？你妈问这谁知影？咱只好等明仔载看到阿姐的时阵才来问伊啊，是毋是？啊，这妈妈干哪会当安尼啊？哎呀哎呀，困啦困啦困啦！哦，我袂动的啊，我要困啦，我要困啦。过来，晚安。不用啦，不要紧啦。山顶暗时哦，天气较冷，就是我嘞。老婆，等你感冒着，我会对你袂滴过。多谢。袂啦。拢怪我，啥物拢袂记你查。我若是会记你查手机啊，今日都袂怪伫遮啦。嗯，恁传你收，若要怪。唔使怪我，你手机也无电着无？放心啦，时到时难等。我想哦，等天光了后，无你家恁找的人找无你，就来找你啊。林堂所长，我唔是咧烦恼我家己，我咧烦恼你。我是惊林太太若是规暗看无你，等无你转去，伊会烦恼你啦。到时我唔知影要安怎对伊交代。但也真正讲了无唔对，伊定定讲因阿姊哦，个性就是，啥物代志拢替别人想，袂去想着家己。刘小姐，你拢唔惊别人讲你囡仔话哦？我杨行李，啥物囡仔话唔捌予人讲过。我要嫁人的时阵哦，就予人笑讲我是老姑婆，你嫁袂出去。等到嫁人啊，就予人讲我的媳妇是扫秋千。只要有人有找所在，留言啊话，其实咱不管做啥物代志，只要对起家己，安尼就好啊，敢毋是？其实别人安怎讲，我拢无要紧啦，因为日子哦是我家己在过，过好过歹，拢是我家己在承担的啊。不过有当时啊，拢会怀疑家己，是毋是真正参照别人所讲的安尼？少年的时阵，唔知影啥物叫做爱情，等到拄到心恩啊，我才了解讲，啥物叫做爱的感觉。啊，不过等到我了解的时阵，我的爱。因为沉在个大海啊，后来想讲婚姻哦，应该当挖苦，就算讲无爱情嘛，不要紧啊，至少会当好阮厝里的人，还佮有阿兰，会当静静当当过日子。想袂到婚姻哦，袂用个干那靠恁拿来收尾。一直到拄到我先生，一世人哦，永远拢袂有交叉的两个人，因为合过做生理，互相照顾囡仔，安尼嘛做伙行十几年啊。最后我才了解，人的一生哦，应该拢是孤单来，孤单离开。假使讲我过去所经历的一切，迄叫做坎坷。那安尼，我的坎坷无拢已经过去啊，敢毋是？
就当初你心所爱迄个人有回来，你的人生是不是就袂像你阿坎坷啊？我唔知影，因为这件代志也唔捌发生过。我干那知影讲，唔是我的，唔管我好，拢无路用。人总是爱看较开的，日子才好过啊。啊，歹势。用了真对啊，爱看较开的，日子才较好过。啊，不过这日子要安怎看得开的，才是上困难的，敢不是？林董事长，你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而且事业阁这么成功，啊，你有什么好看不开的啦？有啊，就是我那段，不管安怎，咱是想不起来过去。林董事长应该真晚，无先休困好啊。啊，我会记哩。啊，对啦，叫一领被，无你夹啦。免啦，陪你夹，我夹西装外套就好啊。啊，袂用的啦，这。好啦，咱莫阁安尼扭来扭去啊，若无到时阵哦，咱拢免休困啊。好啦，好，卡再休困。哎呀，这相片哦，再去看过，要给你收回去。真正有悔啊啦，记忆愈来愈歹。就参照林董事长所讲的，心爱若是回来啊，我的人生是不是就会完全无同款啊？啊对啦，林董事长讲想要看心爱的相片。可是讲，迄个时阵，阮家无债务，你也免为着我，想要去找船赚钱。那安尼，你是不是就袂因为安尼离开我，会一直留伫我身躯边？我是不是就会当单纯快乐过一世人啊？有人啊！有人啊！
风霜雨来陪伴，灯火的照影，人孤单。寂寞的滋味，到心头，不知当是天才会光。这个查某人，就是杨贤美，是一张同款的相片。我真正是你生的，我真正是，我就是那个把伊当作不管，对伊无负起责任的查某人。你心的，我今日就是因为你拄到那段爱情，我今日害伊过到这样的辛苦。我甲安尼啊，搁较外头好啊。我就是你情人啊。我就是应该属于有心美的那个人，是安怎我到今麦还是想袂起来？我到底是安怎爱着伊？我对伊到底有啥物行动？是安怎我就是想袂起来？你哪输掉？你哪输掉？你是安怎啊？啊，你是不是做噩梦啊？啊，来，请过来了哈，别做噩梦啊，哈。哎呦，我这么寒，你哪会搁甲外套给我啦？无啦。啊。我是查某人。本来就应该照顾别人。啊，那我想应该照顾谁的啦？拢是互相尔。哎呦，林董事长，你平时足歹看呢。哎呦，我看你一定是寒着啊啦。哎，赶紧想办法出去，互你回去休困啦，吼。你先抬来吼，你先抬来吼。遐有一个窗啊，我想我应该爬出去，啊去开门啦，哈。你
尤小姐，我来了哦。啊，袂用的啦，你看，迄窗哦这么细，伊都袂过啦。我来就好，快去，不要紧哈。阿哥，不要紧啊，你给我扶一下哈。不要紧，不要紧。哎呀。如今伊伫遮尔行家己去接受杨迎宾，伊是早就知影这杨迎宾的查某人，是杨迎宾。那咱林如今到底搁知影啥物咧？刚晚夜做我的看守，一世人。上班没老心的人，又是我的家，想当初我一个人为台湾来个台湾，一个无亲无戚的老汉家，从生找到的家。我对不起你，我真的对你感到这么的亏。楚丁，你是不是真的最疼的呀？是的啦，我都这徛袂住，我这跌落来，是的啦，真的就是的啦。阿信，你到底在哪里？阿信，阿信，你到底在哪里？阿信，林太太，感谢林太太，我跟林董所长洪阿公关你的家了。林太太，刚才请你请物件，刚才门拍开，林太太。你看你对待我，你看你对待我，你看你对待我。
如今，如今，如今，你那小心啊！啊，阿姐，你今朝我等你，你今朝我等你。好好好，你先别激动。好。林太太，林老师长，今仔就失礼啦。我看你紧甲林太太带上去啊，伊受伤啊，而且应该惊着啊啦。小姐，你嘛受伤啊？我不要紧啊，紧上去，紧上去，失礼啦，失礼啦。阿姐，你带我上去啊！来得慢。林太太，失礼，失礼啦。玉米，是我，我是心燕，我就是当初是用你报仇，要让你幸福那个人啊。就算讲你甲心燕话相共，你也袂变做心燕。林董事长，就是林董事长。怪我这么没修心，怪我一直到现在才想起你。我不怪谁，这一切都是天公伯安排，我更加不去怪任何人。但是我可以再找找你，找你找你就想起你，不是，那是我从来拢唔捌甲你放袂记。咱今仔是不是当幸福？假使讲当初时，咱唔捌熟识，唔捌相爱，唔捌有过约束。我今嘛是不是当较幸福？什么？心安。这个生意啊，一领三九九，两领七八，所以一般人拢会买两领。我提出的计划案就是买愈多，拍折愈多，两领拍九折，三领拍八折，可以当鼓励团购哦。啊，买愈多，省愈多，安尼一领就当销售完毕啊嘛，客人大买特买，我们大赚特赚。小赵，我问你。客户跟业务有啥物差别？行销是发现需求、制造需求，业务是满足消费者当下的需求，方便消费者提供便宜感，而行销是建立在消费者的价值感。卖品牌，安尼讲对啊？
若是要讲理论，我嘛知，我搁较知影，行销就是帮助消费者做选择，甲业务哦制造消费需求是无共款的。啊，毋过问题是，咱即摆是爱清库存、冲销售量啊，啊是蛮行代志哦，拢爱叫理论去做，反正真简单啊，咱客户部就想行销方案，袂啥代志靠业务去做就好啊嘛。客户部若是无得完成当时你有交代的工作，业务部嘛是能接转来做啦。来，麻烦你业务部把工作提转去做 ，please。是你。M 品牌的基层员工，不是都已经之前。替你介绍一下，这是由 M 品牌之前，然后重新来恒昌樱桃类五家面，今麦是我客户部的员工，完全无违背公司的决定。原来你是安尼解决问题，无怪接手迄间无人抗议。你敢袂答应所有人，将来拢用恒昌的名义重新聘任啊？你应该不是为着这款小代志来找我。后面的和老板的关系，我那无啥好吼。我是专工来通知你，你有三天的时间去处理遐库存。卡出三天后，客户部无得提出好的销售方案，阮业务部干那会用出手到三天。孙经理，加油！沙冈，啊！讲到白水伊温情偌大，明明是咱替伊切尻川。你无听到杜家贤你讲的，咱只有三天的时间。我听到啊。所以恁有两天的时间，把行销方案想出来。什么两天？迄个卡杜家明明讲三天。三天是行销部提出完整客源的期限，要唔够考虑到，恁提出的客源无可能一届就过关。客源主教需要一天开会讨论，也需要一天来修改。所以明仔载这个时阵，我一定要看到你的客源放在我的桌顶。明仔载，你唔就剩一天？无唔对，一天，你爱把会当做的方案想出来，而且搁爱写作一个完整的客源给我。这边哪有可能啦？想无嘛要三天？就是干那只有一天，你搁有时间直接废话，紧去找资料。啊，唔过我，你够有23:58，就是好啦，莫浪费时间啦，赶紧想计划案较实在啦吼。哎、欸，你别讲你，哎、欸，我跟你讲，你想要是除了技术以外，跟我白专长，我做几间，我变成你的上司，变成你的主管了。袂用阁甲何心冤家啊！若阁继续安尼落去，伊早晚一定会离开我。啊！我就掉哎！啊！歹势歹势，我较细来。你这工作若无抹药啊，药会流去，你手里来钱啊？我这拢是因为昨暝去找你，你才无说你去爬了山脚。啊，山顶又搁乌又搁冷，明仔日拢无，真足恐怖的呢。我搁伫烦恼讲，我是不是永远拢无法度看到你啊？不是，我都要讲，我昨昏足痛的，足冷的，你敢有听到？
有啦，我有听到。今晚有个代志啊，你别烦恼吼，别惊。我来叫秦叔啊，我一杯安心茶给你啊。我无想要饮茶啊。何生，咱个人出国去度假。啊，你哪会突然间想要去度假？我无想要搁留伫台湾，我感觉留伫台湾够烦了，做啥物代志都无顺利。咱两个人搁常常伫起冲突，我无想要三不五时半暝就爱搁走出去找我的翁婿，而且搁拄到迄个饭店的老人，把我吓惊到跋落山坑。哎呀，准讲伊踮遐假鬼假怪，我都唔知是啥。想袂到杨家的人，我遮尔无水准，手段拢遮尔卑鄙。好啦，你别安尼讲啦，别阁生气啊，嘛莫怪阿公好不好？阿公，阿公，伊也毋是你的阿公，你啥专要一直叫伊阿公啊？人是老大人，我叫伊阿公只是尊敬伊。我再讲，已经失智啊，也算是半个白人。你着莫甲开，出在伊的身上好不好？那恁是想怎袂去看医生？伊想怎伊买伊伫遐找你麻烦？对，你昨敲电话甲我讲。你想要出去行行的，你想出来走去找杨行美啊？我唔是去找杨行美，是山顶空气足好诶。我行行的，就行去阿公因家啊。感觉是安尼，你讲真正唔是因为看到迄个相片甲迄个皮包啊，你都怀疑讲你家己是李行恩。所以唔才去甲杨家人接近。但也是我的司机，我甲伊是头家甲冤家的关系，本来就足熟的。你嘛知影，敢毋是？啊，不过我唔知影的是，你竟然三番两次拢去找迄个杨行美。你明明就知影我足讨厌伊，你想怎都袂用为着我，莫阁甲伊有任何往来。你敢会当较理性个啊？唔管安怎，你就是我的家后，这是事实。你到底你是惊啥？我只惊你会离开我。就算讲迄个工匠是我找。啊！不过你就是林和生，你绝对不是迄个李承恩。和生，你敢袂用个过去帮我袂记？世间上无遐尔多好，你绝对不是迄个李承恩，你是林和生，你是林和生啊，你是林和生啊！我知影我是林和生，哈、哦。啊，不过在我失去记忆之前，我不敢看是另外一个人啊，那不是。不管你失去记忆之前什么人，啊，不过你就是绝对不是你承认。就算讲你是相片顶头这个人。啊！不过边仔这个查某嘛，绝对不是杨行美。如姐，
即马，为甲我的过去有关的物件，你哪会当讲掠着？是，咱阿婆才尔济年啊，咱感情一直拢足好诶。想怎咱袂用好好过日子？你想怎想怎袂一直要甲伊用个人伫牵连？你干会骂呢？甲林姐好无？就是我讲好。你敢就会当百分之百啊？相信我，你都怀疑我。你敢真正会当让我百分之百相信你？本来咱的生活会当过啊这样平静，今麦拢去用油膏来糊糊到乱糟糟，你搁三不五时去惹伊油性命，所以我唔肯变甲安尼。你袂记得啊？你之前有答应过我，你讲你袂搁去追求过去，那安尼，那想怎袂用继续好啊？搁家己自己过落去？你讲话啊！你讲话啊！你讲好啊！你讲好啊！你啥都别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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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讲啊！我今麦若是讲好，那安尼，我是安怎对伊起？因为我煞过到这尔辛苦的行李。你啥都别讲，你紧讲啊！你讲啊！放心，我给你保证，咱的生活永远会过得好好，别再烦恼这个代志。我会替你泡一杯红酒。你想干嘛？哥，我死。你想了外公，你想了外公，哥哥你这话人，想给不好的报警，你都做袂到啊！阿姊两个人关山顶关一暝，还阁害阿姊受伤。嘿吼，我是为着恁阿姊好个啦。哦，你敢知？幸美啊，幸美啊吼，巴肚都有囡仔，阿个生因阿转来阿久啊，阿拢无办结婚，无甲娶。幸美啊，巴肚一天一天直直大个。厝边头尾若看到人安怎讲，会用笑死哦！哎呦，阿公，哎，老人即马拢年遐年大，阿姊个巴肚未阁大起来啦！哎，我甲你讲几摆，迄是阮董事长，迄毋是咱成烟之夫，人即马有某囝啦！哼，有某有囝，嘿，就是迄个啦，就是有迄个歹查某吼，迄个抢幸美啊，迄翁啊，我爱讲啊！
阿公哦，还阁有一口气伫个吼，免想讲行李啊吼，啥物人甲欺负？嗯，主管。嗯。我讲袂春车，换你。啊，我哇哦。哦，阿公，你安尼是咧抢别人的翁哦？啊？嗯，我咧抢人的翁哦。嘿啊，阿公，你想看卖哦？你甲阿姊、甲林桑组长啊关伫房间内底，关几暝呢？啊，因隔天刚出来哦，甲伊某讲无无，阮啥物代志拢无发生哦。你想林桑组长因太太敢有可能会相信啦？你安尼哦，唔对唔对啦？啊，真正害啊！阮董事长甲董事长夫人回去哦，一定会冤家啦。是倒一个查某人，我都忍受家己的翁婿甲别个查某人关做伙关几暗呐？哦，阿公啊，你害你这个金顺无头路准拄煞，万一阮董事长夫人若是生气要告你，要安怎？迄代志真个大条啊！安尼哦，哇，当然要安怎？哎，明明都承认你，阿无安尼啦，大家吧。你带我来甲恁当处长夫人会识你啦，我都甲讲讲，我都食老啊老饭店，老糊涂，我较唔捌未晓，叫伊莫甲你计较安尼好唔好？即卖伊会识你哪有效啦，袂有啊啦！你敢知影，阮当处长夫人平常时啊外口食醋的，啊即卖要安尼甲骂甲骂甲安尼哦，你骂伊痟查某歹查某，你不去找我头壳真正根本冒会烧啊！啊，你也袂用的，安尼也袂用的，啊，无是要叫我安怎啦？所以讲，以后绝对袂用我有这种代志发生。阿公，你害林太太跋落去山坎，好佳哉是擦伤尔呢，无甚物大代志。啊，若无，我甲大爷是要咱对林董事长啊，因厝内人交代。嗯，无啦，迄毋是我害的啦，迄人伊家己跋倒的，迄伊家己一个查某囡仔啦，啊伫咧山内到底遐咧行来行去，搁按眉毛，啊头毛放散散，嘿，我嘛去惊着咧，我等下搁按倒，啊搁去学红头的收惊咧。上个暗时唔睏，再去山顶，才予人惊着的啊！傻傻的啊，代志都已经发生啊！啊，姐啊，今日安尼就煞煞去啊！我还袂讲煞，阿公，你爱答应我哦，对今日开始，绝对袂阁学袂走，阿公，袂用的阁去找林董事长。啊，若无，你著逐工带我去上班，逐工跟我做伙睏。嗯，我才不爱你，敢就安尼？哎，李承恩，你若放伊煞，你即马你孤单老人呢？哦，阿公，你是老饭店哦。伊毋是承恩阿兄，伊是阿兄的头家。对，你这老饭店呢？吼，恁拢大家吼，拢讲伊唔是李承恩，吼，拢骗阿公老阿爷。我爱讲啊，阿公老懵老是目睭较歹，嘿，我头壳还阁足清醒的。好啦，阿公，就算讲伊真正是李承恩，啊，不过伊即马嘛已经娶别人啊。而且哦，搁生三个囡仔呢，人一个家好好伫咧遐，我免得会当破坏人的家庭啦。嘿，就是安尼啊，迄个李承恩，就是嫁个歹查某的啦，对不对？迄个歹查某嫁你抢翁的啊！你讲因生三个囝，迄个啥？嘿，你嘛，甲生一个阿兰啊，对不对？应该你都爱让阿兰啊，让承恩啊知影，对不？啊，若论真公道转来哦，古早人讲先得先后得后，你大先生呢？你算大某呢？啊，因迄边算细姨，世间老人的细姨咧欺负大某的哦。哈哈，阿公啊！
我看你拜托的，你这的话千万唔通出去乌白讲，嗯，这的话那是我们董事长有人听到，哎，大事愈误愈大条咯，拜托你啦，卖个误啊，我拜托你啦。对，阿公，我跟你讲哦，迄阿兰哦，一直感觉刘宅几乎才是个亲爸爸，所以这话哦，你唔通讲乌白讲啊。嘿，恁嘛真奇怪呢。迄阿兰啊，因老爸呐，准讲无去啊吼，啊，迄都准拄爽。迄阿兰啊，因老爸都倒转来啊，应该都阿兰啊去认祖归宗。迄是安怎，袂使让阿兰啊甲承恩因爸仔囝修理。小乖，我去到满肚食菜去，怎么无力头做工？你替我想一下办法，紧的啊！阿娘，我上海妈，我无办法了。我真痛。阿公，迄林董事长真正不是承恩。阿公有啦，你真欠小阿兰对无？嘿嘿嘿，得搁讲，这个囡仔孙哦，是这个阿婆疼疼。哎呦，细汉你会记无？水果水果得人疼，搁么代志？啊，你生五妹啊时阵哦，好拢。照顾五妹啊嘞，对不对？这两只高岁的孙，阿娘哪会使无听你？所以讲，生完这个人已经无去啊，你绝对袂用个让阿兰知影讲，伊亲亲爸爸已经死去的事实啊，对不？哦，阿兰呢？阿呢？阿兰阿姨都真可怜啊嘞。而且哦，阿兰自出世就是良仔在照顾，良仔对阿兰的爱，绝对比个亲亲爸爸搁较济啊！啊，若是让阿兰知影讲，这么疼惜伊的良仔，毋是个亲亲爸爸，你想阿兰会偌伤心？对，阿姊讲了对，阿兰哦上喜欢的就是个良仔爸爸哦。敢不敢讲安尼哦？什么干嘛呢？当然嘛是安尼。阿公，你若是不信，真正走去甲洛兰讲哦，到时真洛兰伤心。阿公，你来负责。我讲，阿母讲的哦，我阿兰的会哭鬼啊，拢无鬼，未使讲，未使讲。对啦。系啊。阿什么？阿奶吼，行李啊，你搁剩一个人了嘞。相公，我是一个人，我有阿公，有大爷，有秀官，还佫有嘉宾、嘉辉、阿兰，还佫有妹啊。所以讲阿公，你一定要记得哦，阿兰的心事哦，绝对袂用予任何人知影，一定要予阿兰相信讲，良仔是伊爸爸。安尼对阿兰哦，才是上好诶，知无？是讲天公伯啊，足无公平。迄阿兰啊，明明都有老爸，啊，煞未使孝恁。阿兰诶命来遮艰苦，拢是你歹查某。阿公，阿兰哪有歹命啦？阿姨，你家己想命命啊，伊就好命啊。对啦。唔知董事长甲夫人两个人当伊的冤家未？每当抢走，什么都袂用的。福星，
拄仔才回来，你要搁出去啊？你是要去倒位？当然是去上班啊。啊，不过你昨暝都无睏，你是安怎来把淡水加休困者？最近公司的并购案，今日有一个真重要会议要开，我本意无去啊。你受伤，如果你惊着，你就得找花休困。我先出门了啊。